李贵，这几天多见谅一点啊。晚上可能给大家回复这个鸭蛋的售后会慢一点，快递太多了，618，真的是疯了。电话不到。是吧？那家里有人，直接去都中。主要是现在给外边送到快递了，我家里有人。装空调来了。好。装空调的来了，因为现在往前会越来越热，这天气，为了防止就是跟去年一样的情况，就是天气热的时候，好多朋友收到俺那鸭蛋里边都空了嘛，那个蛋清，都说有好多都蛋清都没有了，那都是太热了，然后蒸发了。所以说今年为了防止这种情况的发生，准备给后头腌鸭蛋的屋装2台空调，让今年这个夏天让鸭蛋降温。俺妈反正给家看中小宝上学了，给家带着小妮儿呢，人家去了叫他看中给屋里装不装了吗？瞅今天的快递，这都冒出来了，这一大包装不下，一个地儿了。这2天送的真是送到吐，快要是618来，18号买的，反正这2天也该到了。明天都少了。过了这2、3天会喘口气儿啊！这几天真的是晚上回家都可晚了，8、9点了，赶紧吧，一会儿又抢不出蜂巢棍了，得赶紧去抢棍儿。2台空调已经装上了，现在给那个开，先试试。这个夏天让那个鸭蛋降温吧，人都天热了冒烟儿。主要是这几天618的，确实是太忙了。不过挣大钱了，真的。虽然说忙，但是挣钱也可开心。干得多，挣得多。是，然后还有咱这个鸭蛋的事儿，看现在到几点了？11点24了，这回来还没洗澡了，刚收拾好，然后可能就是回复大家信息会慢一点儿。这个客服手机因为没有装卡，所以不能带出去。就算带出去，一天7路3个车送快递的也没有时间去看这手机，所以说都是等晚上回来，然后或者是中午回来那一小会儿课，能统一到时候给大家回复，然后。就是大家收到如果有破碎了，就是烂了，然后还有裂了，大家请放心，这个只要是发给我了，我都会统一给大家赔付，该赔付你多少钱赔付你多少钱，所以说请不要着急。对，咱的鸭蛋都是味道跟售后一样重要啊，有的可能是第一回买的鸭蛋不知道，一看烂了直接拒收了，今天退回来有6箱。退回来有6箱，然后反正退回中直接申请退还了，我看见我都同意了。反正像那种就如果烂的可多了，你只收着中，然后这边我直接把钱退给你，因为你退回来现在天热也没法吃也没法要，所以说你收着你看看洗，如果有几个好嘞还能吃，是不是？对，如果烂了多的话，我整箱赔给你了都。但是咱不要再退回来了，就尽量不要退回。你要退回是真的浪费。是并不是你退回来是真没法要了，你给那洗，把那些不烂的咱吃了。然后这个钱我是整箱退给你。是。这个也是我感觉也没有人敢说这种话，但是咱敢说这种话。如果咱手做的都是味道，然后第二都是售后。对，反正他俩一样都是中药所以说如果都是没有收到理赔的朋友，不要着急，千万不要着急，因为实在太忙。就算11点回来了，我等会儿洗完澡也会就是该回复了，然后我回复完了已经。我刚做的啪全部回了，然后我一看100多条信息，然后一个回，反正可能这个点有人都睡了，如果打扰到了，真的是不好意思，抱歉，非常抱歉，但是确实回来这个条件有限，回来了。我
看有好多朋友在提醒，确实说，哎呀，手到那个烂了都可惜了。俺也是在不是在摸索的过程中，也想是大家收到都是完好无损的，也不想让这些鸭蛋烂，所以说。下一步也是绞尽脑汁想办法吧，然后再给它不管是换包装啊是干啥，反正更进一步的做到完美吧。下一步把这个香换了，这个香再硬一点，再让它硬，不是一点硬好几点的，多硬一点。因为现在我发现可多收到是香烂了，对，包装都烂了。主要是我感觉是有啥重东西砸住它，要整个香都稀巴碎。如果有东西砸住的话，其实，哎呀，换包装吧，还是咱下一次换包装吧。咱不计成本，因为现在这个包装确实，不是说不是最好的，咱下次都是再把这个成本提高一点，然后都把这个包装做好。下一批再，反正一步一步摸索吧，看从哪上，不管是从这包装上啊，或者是快递上啊，从哪上一步一步来呗，一步一步解决。又来信息了。